们看这一题，这一题他问说哈，下列何者可能是这个多项式函数的这个图形啊？好，我们现在来看哦，这个几次啊？一次嘛，三次、四次，加起来四次、五次、六次，六次图形哈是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哦，应该是这种图了。好，那现在的话哈，我们来看看哈，它跟 x 轴的话呢，有几个焦点呢？有三个焦点的。哦，这个是吧？这个是负三。那再来的话呢，这个是吧？这个是那个，哎，负一啊，负一。啊，这里的话呢是多少呢？是二。哦，这里是二哈。好，那首先我们看看哈。这个负三这负件哈、哦，它是直线的。哦，当你呢 x 呢，把那个带哈负三附近的话哈，负三附近的话，这是负的，这是正的，所以个负号，所以约略哈、哦，约略是等于呢负的多少哈，负的这个 x 加三，哦，这种图。哦，当你呢非常好、哦，非常靠近那个什么呢负三的时候，啊，我们只考虑正负号了，不然的话，你这里应该带多少？带负三，哦，大概这样子。所以呢，它的那个图形呢、哦，应该是这样子，这样子。然后再来的话，我们现在来看看呢，这个在 x 等于负一这附近哈、哦、，x 等于负一这附近的话哈、哦，这附近的话呢，负一哈。这附件这是正的，这是正的，所以的话哈，它约略哈是等于这种图形，啊 ，x 加一的三次方这种图形，啊，符号是正的，所以呢，在这个负一这附件哈，是三次方哦，三次方本来是应该下来再上去嘛，那因为这里的话三重根嘛，所以哈，这三点的话哈就挤在一起了。就变成这样子，哦，这里有三重根嘛，哦，三重根，所以啊，在这里的话，大概是这样子，这样上去。好啊，在 x 等于二这附近的话，哈，它是两重根嘛，那两重根的话，哈，在 x 等于那个二的附近，二的附近啊，这个单一都是正的嘛，所以哈。在附近的话，那函数图形哈，约略是等于这种样子，平方，哦，然后的话呢，它是二重根嘛，所以跟它只有一个解，所以是相切。那函数它的附近的形状呢是像这样子，哦，碗口呢向上，为什么？因为它系数是正的，哦，你要带二带二的时候，这个是正数嘛，所以它行为的话哈，约略是等于这样子。好，那你把这些哈、哦，把它连起来的话呢，就像这样子，我连起来的话呢，就像这样子，啊，这里是相切这样子，我就一二三，哎，一二三四五六次方啊，我大概形状是这样子。所以呢，应该选哪一个哈？应该选二，二这个图形的话呢最像。好，啊，像那个一那个图哈，它的话呢，哦，在这里的话哈，它是这样画嘛哈。一在这里的话哈，这个是重根。这个的话呢，这个是啊，这个、看起来的话，如果是负三这一点的话，那这里应该是平方了。哦，那这里是负三嘛，啊，这里的话，这里的话呢，算是负一。那负一这里的话哈，那如果是形状像这样子的话，这个的话呢，应该什么呢？应该是平方。哦，这里是平方的。哦啊，它到这里来的时候的话哈，变成这样子，这里是三次方，所以这里是三次方了。也就这个图的话哈，第一个图哈。像什么呢？像这里是平方，这里三次方。不过你还要什么？你要考虑它的正负号，
比如说我在户一这边的哈，你在户一这里的话，这是正的；在户一的话，这也是正的。所以呢，这里的话是正的，所以哈，变成什么呢？变成哈，不是这个样子哦，变成是这样子哦。你如果哈是这样的图的话哈，如果是 x 哈加三乘以 x 加一的平方。啊、乘以 x 减二的三次方，这种图的话哈，我们在那个负三附近的话哈，这个是正的，这个的话来说呢，这个是负的，所以的话哈，它的话呢，约略哈是等于多少呢？负的哈 x 加三，这种图，所以它是这样下来是没有错。啊，在那个负一这里的话哈，它什么样子呢？如果是负一的话，这里是正的。负一这里的话，这是负的，所以说负的什么呢？负的约略是等于负的哈 x 加一的平方，所以是这样是没有错。那、啊、这里的话哈，这里的话我们看看哦，你给它带什么呢？带那个二的附近嘛，这个都给它带二的话是正的，所以哈，在这附近的话，约略是等于哈 x 减二的三次方，所以这里哈上去下这样子。哦，这是三个根，哦，它形状像的话，就是 x 的三次方了。哦，所以第一个图哈，它的那个函数哈，应该什么？应该是这个，第一个图的函数这个。哦，啊，第二个图的函数才是这个。哦，所以答案的话哈，应该选多少呢？应该要选二，应该要选二。哦，啊，像那个什么呢？像那个。哎，第三个图啊，第三个图那个是四次式的。第三个图的话，我们看哦，那个的话呢是这里哈，相接是平方向的，然后再下来，再上去，所以是一二三四，这个是四次式的，哦，这个是四次式啊，这个是六次式，所以这一定是不对的。好，那。第四个图哈，第四个图像什么东西呢？第四个图这样子，哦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，这个话是平方的地方了，所以哈，这个如果叫做负三、负一、二的话哈，这应该多少呢？这应该是 x 加三的。平方，啊，这个哈应该是 x 加一的平方，啊，这里应该多少 x 减二的平方，啊，前面可以有个系数，哦，类似这样子的，哦，这种第四个图的话呢，应该是这个，所以这里答案哈应该要选二了。